持，与自己的小孩共同走过，而不是在笼子中从这个城市移动到另一个城市，每晚走出笼。接下来请收看经典读诵。要上白伯言：世尊，我欲见彼少众生等。尔时日月土如来即身右臂，从于四方有百千亿众生俱来集会，至如来所，顶礼佛足，绕佛三匝，在佛前立，默然而住。要上白佛言：世尊，此众生何故佛前默然而住？佛告要上：善男子，汝不知耶？地大之性，无言无说，法具无知无觉，何以故？要上：此诸少众生，不见生，不见灭，不见老病死，又悲苦恼，具受一切苦痛之恼，云何而语？是故要上：如是众生，应当教之。尔时要上菩提萨多摩诃萨多白佛言：世尊，少众生者，从何所来？何处终？当生何处？不知法者。佛告要上：善男子，汝今谛听，此诸众生非是人作，非金狮作，非铁狮作，非木狮作，非陶狮作，非王者作，男女合合，恶业而生，受诸苦痛，作不善行，受如是苦，名少众生。要上：彼不与佛言，不理如来，彼受无量无边之苦。要上：有少众生不共佛语者，受如是无量无边苦恼。要上：以不善之苦因缘故，不共佛语，不共佛语故，不知善，不知恶，不知生，虽得人生，不知生，不知灭。要上：是名年少众生。要上菩提萨多白佛言：世尊，年少众生云何生，云何灭？佛告要上菩提萨多言：善男子，譬如有人以木挑火，木则渐烧，如是要上，众生之类，出生时苦，终苦，死苦。要上白佛言：世尊，生时谁生，灭时谁灭？佛告要上：善男子，如佛之生，如佛之灭。譬如有人立在暗室，眼无所见，复有一人曾受苦恼，作是思维：此人受苦，甚为可悯，若不得脱，是人必死。以火与之，令得少明，时暗室人见火叹息，心得安乐。尔时彼火以少因缘炽燃火焰，烧彼暗室。尔时彼人被烧而死，时王闻之，作如是念：我国众生若有所伴，更不系福。尔时国王告下人民：汝等诸人莫生怖畏，于我国内施汝无畏，若有所伴，不加害汝，亦不杀汝，皆当安稳，莫生怖畏。要上：如来亦复如是，烧诸烦恼，灭诸病苦，
犹如彼人为令暗世众生安稳，自烧而死；如来如是为诸众生令得安稳，不惜生命，拔诸系缚，令得解脱。如是要上，如来永离三毒之恼，为诸世间做大灯明，于地狱、畜生、恶鬼、阿修罗、老少众生拔令解脱。尔时，诸天于虚空中而说偈言：最胜好福田，一切田中胜，世间无上尊，增长诸佛子。佛田最胜田，能除诸部位，大师善方便，守护诸众生，住于涅槃界，而是在世间，令世间即灭。佛为无上师，救护少众生，依旧老众生，三界诸众生方便而度之，必诸地狱门及畜生恶鬼，此事得安乐，他是亦安乐。尔时如来即时微笑而说偈言：善哉见善人，善哉见佛陀，善哉闻法者，善哉能进僧，善哉此法门灭除一切恶。尔时要上菩提萨多摩诃萨多白佛言：世尊，何因缘故如来微笑？若无因缘，如来终不现稀有相。佛告要上：善男子，汝见此等少众生否？要上白佛言：世尊，唯然已见。佛告要上：善男子，此诸众生今日皆得住于实地。尔时，要上菩提萨多摩诃萨多永生虚空，高八万由旬，共八万亿天子于如来上三众妙花，地上年少诸众生等皆礼佛足。尔时，要上于虚空中而作誓言：三千大千世界众生皆闻此声，地狱众生闻此声者，悉得解脱。三十三天闻此音声，皆来集会，使三千大千世界六种震动，使大海中八万四千龙王动而来集，三万亿阎浮提夜叉俱来集会，二万五千亿罗刹恶鬼俱来集会，使如来所大众悉集。尔时如来为诸年少众生说法，从十方世界有百千亿诸菩萨众，各以自神力俱来集会。尔时要上菩提萨多白佛言：世尊，从十方国有无量菩萨俱来集会，无量天龙、夜叉、乾闼婆、阿修罗、迦楼罗、恶鬼、地狱皆来集会，欲闻正法，唯愿世尊当为说之。佛告要上菩提萨多摩诃萨多言：善男子，汝下至此。尔时，要上菩提萨多以自神力从上而下，向佛合掌顶礼佛足，白佛言：世尊，法具法具者，何因缘故名为法具？佛告要上：善男子，法具者名曰净行，净行者能离一切不善之法。善男子，汝见如此少众生否？要上白佛，唯然已见。佛告要上：此诸众生离邪淫故，必得诸陀罗尼，必得具足一切诸法。僧伽乍经卷三，僧伽乍经卷四。尔时，要上菩提萨多摩诃萨多白佛言：世尊，以何方便令诸众生悉闻正法？佛告要上菩提萨多摩诃萨多言：善男子，有诸众生我说身苦而不听受，劳苦、病苦、忧悲之苦、怨憎会苦、爱别离苦、死灭之苦，要上是名一切苦。时少众生闻此法已，
合掌礼佛，白佛言：世尊，我等亦有死耶？佛告年少等：汝一切众生亦归于死。彼少众生白佛言：世尊，云何死至？佛言：善男子，临死之时，灭行识风起，视转风起，视相应风起。善男子，是三种风临死之时动于行识。彼少众生白佛言：世尊，何等三法临死之时恼于生识？佛言：善男子，一者刀恼，二者针恼，三者障恼，是三种风恼切其身。彼少众生白佛言：世尊，何者是身？佛言：善男子，身名火炬，身名烧燃，身名愚痴，身名崩坏，身名刺具，身名秋肿，身名水泡，身名重担，身名生恼，身名老病苦恼，身名为死，爱别离，怨憎会，是名为生。彼诸年少复白佛言：世尊，如此之身，云何名死？云何名生？佛言：善男子，是灭名死，福德因缘是起名生。善男子，名为生者，有无量意经脉相缠，身有八万四千毛孔，腹有八万四千户虫在中而住。彼诸虫等亦有死灭，人将死时，诸虫部位互相啖食，受诸苦痛，男女眷属生大悲恼，迭相食啖。诸虫相食，唯有二虫七日斗争，过七日矣，一虫命尽，一虫犹存。如彼虫斗，临死不息。凡夫之人亦复如是，乃至临终争论不息，不畏生苦，不畏老苦，不畏病苦，不畏死苦。如彼二虫至死不息，凡夫众生亦复如是。死至之时，先生喝言：丈夫，如作不善，如岂不见世间苦也？不见生苦，不见病苦，不见老苦，不见死苦。答言：如是已见生苦、病苦、老苦、死苦。汝若见如是苦，何不作诸善根？何故不为后世乐故修诸善法？丈夫，我复问汝：何不作善，离于生苦、老苦、病苦及以死苦？云何不修正念之观？汝于阎浮提，岂可不闻见地生耶？不见众生行布施耶？不见众生于佛福田种善根耶？香花般盖施佛之时，汝不见耶？如来所有四种弟子：比丘、比丘尼、优婆塞、优婆夷，于佛法中有此四种，能救苦厄。先生喝言：不善丈夫造作如是不善之业。尔时法王说偈告曰：见如来出世，闻即法鼓音；见演说法时，即灭至涅槃；见于多众生，作福者甚少。福能后世乐，何故而不作？尔时彼人以偈答法王言：我愚痴无智，亲近恶之事，造作不善业，犹欲迷于心。我已多习欲，今受苦痛报，多杀害众生，破坏和合僧，破坏宝塔寺，愚痴无智慧，口作不善语，喝骂于父母。我已不觉知，自多造众过。我见所生处，在于大教狱，于众合地狱，受于大苦痛。
富于阿鼻狱，受无量巨苦；大莲花地狱，受于无量苦；黑神大地狱，百千生受苦；于一切地狱，遍受诸苦恼；无数百千劫，受于大苦痛；行于黑暗狱，不见其门户；复堕火祸中，辗转受众苦。复有一地狱，名曰刀剑狱，百千亿刀剑行列在我前，以此割截身，自业受苦恼，非公师所作，业感自然生。大风吹令起，割切片其身，我因受如是地狱诸苦恼，一切诸众生见我受此苦，我所有财宝尽留在世间，男女及兄弟姐妹亲眷属，父母及知识，奴婢作使人，牛羊诸畜生，我亦迷于此，贪着金银宝及精妙衣服，贪着造舍宅，山宫画舍施，众才女娱乐，空喉消笛音，以此痴心者，相当自早欲，如是自娱乐，玩痴无智身，种种而供养，我亦无兄弟，虚妄心贪着，今日受无量苦痛不可尽，世间甚上位，贪着而淡食，相则以土法宝珠以为慢，贪色自迷醉，今无救济者，眼为恶业因，见已则生贪，耳因诸音声，闻已则生贪，臂冠以宝串，指着金宝环，烟颈着宝缨，脚着于金串，做金宝罗网，朝露覆其身，身着种种宝，以此自庄严。世间第一者，以为身庄严，细软上妙处，增长于爱欲，种种妙床榻，以自悦其身，种种好妙香，以图其自身，旃檀龙脑香，以此自涂身，麝香等诸香，用之自涂身，旃薄须摩那，以此涂其法，第一精妙衣，白蝶自一身，若舍白象衬，复成于马衬，为王治国政，人众悉敬重，宫中诸妃后，善学歌舞戏，禽兽在旷野，无事猎残害，作如是等恶，不知后世报，贪啖他肉故，受如是苦报，愚痴无智慧，不知当有死，我以愚痴意养育于生命，今日至死门，无能救济者，汝等诸亲族，何用视我为？何不服圣衣？何故自忧哭？何故不书法而受于苦恼？我命终不存，造恶增多故，吾郎乌鹊等食我此身肉，长养此身体，为诸虫所食，生死因此身，众生则有生，因如是受药，令得离此难，是医不能治，无人救济者，今日受法药，令灭烦恼病，种种养此身，会必归于死，世间无上尊，救度诸众生，即灭诸佛子，亦能救众生，施诸妙法药，令远离生死，食肉长此身，不知诸苦报，长养于此身，无有少利益，此身玩痴具，不知少恩分，妻妾男女等，不知其恩利，长养得成利，无能救济者，绝望无有之，忧愁入死地，众生生有苦，后则有死苦，想行畜兽等，是则为中苦，于痴爱所服，身在于诸有，为爱欲所服，乐着于境界，众生无知故，
唯有忧恼苦，善法不是知，心淡浊明子，不知于后事，犹如恶毒蛇，无明转众生，远离于解脱，不是解脱故，恶业所流转，心有烦恼故，众生住生死，烦恼烧众善，如火焚干木，流转于五道，无有少乐受，不知好妙乐在于何处所，清净佛国土，世尊转法轮，如来净音声说戒定智慧。尔时世尊复告要上菩提萨多摩诃萨多言：如是如是，恶行众生命中之后受诸苦恼，无救济者，善果报者，今说伽陀，造恶不善业，必入于地狱，吞啖热铁丸，饮于贝融铜，欲火洒其身，偏身体火烧，无处而不片，辗转受苦恼，不知于尽乐，于法亦不知，于痴作非法，远离于乐果，信佛境界法，修习于智慧，以境界具足，速即成菩提，精进为第一，身进佛国土，宣说善法要，摄护诸众生，具足慈悲心，修行净饭行，且解脱之见，成如来善名。世间之父母，菩提心第一，说此法门者，第一善知识，听此法门者，必作无上尊，具世尊十号，即灭心相应。佛法浩瀚无涯，读诵大圣经典，既能开发智慧，更丰富生命。欢迎十方大众踊跃护持本节目，护持账号19658482，19658482，户名中华印经协会。上午六点，穿着洁净白衣的居士们排起长长的人龙，犹如一串白色的花幔，在晨光中绽放芬芳。人人手持鲜花、袈裟、灯明、敬香、饮食、水果、净水，恭敬地置于头顶，缓缓走向寺院内的大塔。地居民夹道在旁，以手轻触供佛物品，并说着巴利文中的善哉善哉，欢欣随喜。此时微雨洒落，如落花纷飞，犹如诸天欢喜为坛场洒净，加持大众。佛陀住世时，护持者供养佛陀及诸弟子衣服、
饮食、卧具、汤药等日常必需之物，称为四时供养。佛灭度后，佛教徒通常采用造佛像、供养饮食、香花、祭月及诸种庄严事物等形式，来表达对诸佛菩萨的恭敬之心。条件具足的时候，应多做供养；条件不具足时，见他人供养，应深深的随喜赞叹，这样也能得到与供养者同等的功德。护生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